你知道如何给视频添加合适的音效吗？今天教你一键生成。首先导入一段视频，这是一段海边的旅行记录。选中视频，点击 AI 音效，生成音效，稍等几秒钟，系统会自动根据视频画面匹配适合的音效。有3种音效可以选择，我们选择一个喜欢的，导出看一下效果。